作为猫娘的主人，猫娘犯错，给予一点小小的惩罚没问题，对吧？我要惩罚你。请轻点惩罚我，主人玉子会乖乖的，不敢再犯错了。喵。贵子乖乖把地板打扫干净。是的，主人，柚子会打扫干净的。呀，主人，这样可以吗？柚子已经尽力了。还不错，贵子给我捶捶腿。请放松，主人，柚子会尽力捶好的。主人柚子的手法还满意吗？若有不舒服，不错不错，再用你的脚给我踩踩背吧。请告诉我，力道可以吗？柚子会小心的。主人，这样行吗？柚子正在努力哦。如果不舒服，请随时告诉我好吗？你会怎么样惩罚他呢？